加班后的宵夜时刻，还是搞2种虾来吃。腌虾的材料跟着屏幕走，放匀就行。爱吃辣的朋友，油炸粉里可以混点辣椒面，吸成油温中小火，在虾的表面煎出一层酥脆的壳。口膜去蒂，背面朝下，煎出的蘑菇汤是精华的部分。剪成小块，倒入一杯清水，吃剩的玉米和多余的虾肉放进去，再来一杯新鲜的牛奶。盐、黑胡椒调味，一勺面粉搅到浓稠了停手，表面可以撒点欧芹。炸好的虾球上来一勺美乃滋，挤2圈芥末，撒上点黑胡椒，加上一盘切好的菠萝，搅拌出芥末虾球。有大块虾肉的口蘑浓汤，低卡又鲜美，和西餐店很像。芥末虾球也很惊艳，吃完宵夜睡得更香。